这个在门诊，太太常常会拿出手机来说有录到先生的这个打呼声啊，想要让我听听看。那其实从打呼声，我们的确可以区分到底有没有呼吸停止。如果打呼声是非常规律的出现的话啊，那可能没有呼吸的停止，像这个样子。好，但是如果是有一段时间没有声音以后，突然再很大声的话，那可能就有这个呼吸停止了。比如说这个样子。好，那如果有突然很大声，合并有咳嗽的感觉，或者是翻个身、脚动一下，那可能就是因为呼吸停止、缺氧醒过来了。这个时候就需要带来睡眠门诊做进一步的检查。